来来来来来，你老真的，还干了，你跟头睡呀？他是来的，他是拿有法儿的时候来研究研发的。这一直么好慢，老是你嗓子老想有东西。那医生说要治要辣的，把它落噻，因为那是那种滤泡性的炎。哎，你要说不去搞点那个真的那个冰糖西米的，可以。这那个天气太干燥，那个老不漏，它这个污染嘛不漏。是的，还有例子啊。去搞点呢。有冰糖污染。有啊。戒指也有的看。他也有的看，那不是可以。它干燥，那太干燥，你去搞一点。啊。搞点冰糖雪。叫外婆去做冰糖雪梨吃哈。打球啊你。雷嘟嘟嘟，两个小虫在一堆。到4个是吧？你，好多人老说我一个视频换好几套衣服，你看，没有给他5年5时，然后就是这种结果了。换2个小的就差不多，好，好，可以。我真把它包到我那屋，他帮我摄影过试啊，我这怕不怕摄影有侵蚀啊？好，外婆吧，外婆吧，我得拿个。对，外婆吧。来呀！外婆吧。气栗子啊？婆婆头有气啊，走。真干！你4个放得了吧？放得了。刚好来烧火把你烘干的啊！妈妈烤衣服啊！妈妈烘衣服啊！是打的棍子什么那个，是拿2个棍子打的。坏了。可以。其实咱还炖还烂一些啊。但是我不爱吃那种。但是我不爱吃那种好烂的。还有。烫的呢。好烫的。烫味慢慢起。你烫一边了吧？一会儿妈妈喂你哈。啊，你叫爸爸喂，你叫爸爸喂。